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Eva， 欢迎来到频道。那或许你会听到冷气的声音 ，I'm so sorry， 很抱歉。但是呢，我真的受不了了，因为我刚刚画这个妆容的影片。如果你想要看的话，我会 link 在下方以及小爱的部分。Anyways， 我刚刚在录那个影片的时候，我整个就是全身冒汗，连我脚的细缝都流汗，都滴汗下了，所以你们就可以知道说我刚刚到底有多热。所以呢，在这支影片我真的受不了，我一定要开冷气。那如果说听到一些噪音的话，我希望配上音乐之后会好很多。今天的影片要来做一个开箱，那或许你们看标题就知道说我要来开箱相机。好啦，虽然我已经有开箱了，但是呢，我还没打开里面的东西。OK， 我们就先进入主角吧。主角就是这个 Canon PowerShot SX730HS， 对，它型号是这样子。那里面你会看到就是有这个保固卡，这个要留下来哦。购买日起10天内完成线上注册，可以增加6个月保固，总共18个月保固。OK， 好，我等一下就立马注册。再来呢是他们的入门指南，还有 CD， 可是我们都知道我们是不会看的。再来呢是英文的说明指南。接下来呢是充电器的线，然后还有这个他们的充电座，然后它旁边有这个，这是那个挂绳，就是你可以套在手上，它不会掉这样子。还有这个就是相机的电池啦。Oh my god， 好美 ！OK， 它长这样子，那就是黑色雾面的，然后这里有一个 handle， 可以就是把它握紧，然后不用怕摔这样子。然后它上面就是有电源键啊、录影键，还有拉近、拉远，以及一些模式。上面这里是它的麦克风，我跟你讲，它这一台唯一的坏处就是你不可以外接麦克风。可是我当初就是在想说，它不能外接，然后就让我有点犹豫，你知道吗？可是后来想说，算了，我应该也目前没有那个闲钱去买麦克风。在旁边这里有个闪光灯的旁边，这里就是有你可以插充电跟那个 HDMI， 然后这里就是屏幕，对，我居然想不到，然后一些按键，然后呢给你们看，它可以这样子。我买这台最大的目的就是要 vlog 用的。对，那因为我前几个月就是去日本嘛，然后有一大堆的 vlog， 然后前一阵子4月呢也有录一些 vlog。我在剪片的时候，我真的是就是很不舒服，因为我就看到那个画面一直抖，然后对焦的情况，也就是该对焦的时候没有给我对焦，你知道那种感觉吗？那我就想说，终于下定决心要买新的相机了。这个是清洁组，它就是有那种，就是一颗球，然后你压就会有空气跑出来，它那就是专门清洁你那个镜头的。对，还有毛刷，还有清洁液。再来呢，还有这个相机包，虽然很丑 ，but 我想说，反正就免费的嘛。它这个牌子叫Camera， 可是 K 开头的 ，OK，Camera， 对，然后它有这个背带，那还不错啊。这还有一个 pouch， 感觉可以放记忆卡或是备用电池。还有，这是读卡机，想说这到底什么东西？这是读卡机。USB support memory card. Operation LED cinema size. No driver required for Windows. Plug and play. 其实我还蛮喜欢一些3C 产品的附件啊，或是什么之类的，因为我本身算是一个科技迷吧，对。那如果说以后呢，我有能力就是赚多一点钱的话，我会希望说让自己的生活就是充满科技感。下来还有这个是
小的脚架，这也太可爱了吧！可是感觉质量还不错，感觉是蛮 sturdy， 怎么讲，就是蛮稳的那种。我本来以为说它小脚架是那种就粗的，然后塑胶的，可是它不是，它是金属的吧？对，感觉还不错哎。背后呢是这个萤幕的保护贴哦，还要自己剪哎。OK， 好吧，那就改天再说。好紧张哦。它有声音哎。Ooh, look. Oh my god. Oh my god. 哦对，还有一个东西很重要，我居然忘记了，记忆卡。对，他有送这个 SanDisk 的32 GB。通常记忆卡这种比较小的都会放在跟电池的旁边。对，它这个声音我觉得 so cute。功能那些的我就不多做介绍了，因为 I am not a professional。我呢并不是专业的什么相机达人啊，我的频道也不是专门做这种介绍，我只是想要跟大家分享。那我现在呢会照一张相，然后放在影片里面。非常的广角，调模式的地方有点难转。好，现在我把它调到录影的模式。很抱歉，我的剪片的软体没有办法放那种像子母的画面。那它这一台最大特色是什么呢？就是它有40倍可以放大。好，你们看我那边的帽子，超近，而且还可以再拉哦，还可以再拉，还可以再拉，超级 ！Oh my gosh！Sorry， 我的衣柜有点乱，而且它拿起来啊，觉得轻重大小都刚好，都是我喜欢的。Oh my god, I'm so happy！ 我真的好高兴哦！现在在这一个比较亮的灯光下面呢，我觉得看起来的颜色、妆啊、头发颜色都是比较正常的。也想要就是拿这台相机拍一些妆的照片，然后放在我的 IG， 因为我之前都是用iPhone， 然后有一个程式叫做 B612， 然后它那个程式就是拍起来很美啦，对，因为它有自动柔肤的有自动柔肤的效果。可是呢，我想要就是拍那种看起来比较专业一点点妆的照片。OK， 它市价大约是1万出头，有1万零多少的，1万1、1万2。就差不多这种价钱。对，那这个是我看就是我需要的功能它都有，然后价钱也是我可以接受的。我就是想跟大家分享这个喜悦而已。所以呢，之后希望我可以就是借由这台相机，然后录更好的 vlog， 不要再让我觉得说天哪，我的 vlog 怎么可以难看成这样子，也没有到很难看，只是说它有一些部分就是让我觉得说可不可以对焦啊，然后不然就是说可不可以不要那么晃啊。Anyways， 那如果喜欢这支影片的话，记得帮我一个赞，然后也不要忘记去 follow 我的 IG、我的 Instagram， 还有我的 Facebook 的粉专，希望大家可以订阅我频道。那我现在已经有840个订阅者了，非常感谢你们，真的 ，Thank you guys so much。那我会加油，就是拍影片，然后赶快剪。对，我真的是超会拖的。对，因为我前阵子就是在忙跳舞，然后要练习，少了时间蛮多的。再加上本身也是很会拖的人啊，重点好像是这个，对，其他都是借口。希望大家多多支持我，真的很感谢大家。那我们就下个影片再见喽，拜拜。